弟弟在翻滚，哥哥在哀嚎。而这混乱局面的始作俑者正是二组的鬼见愁马奎斯。他有时会在背后怼你一下，然后在夺冠之后礼貌地跟你道歉，又或者连人带车给你铲出赛道，然后又连赢7场，展示容错。都说当时的二组狠人多，但是在马奎斯面前，他们嫩得像个新兵。终于在2013年，这位二组的小霸王走了，二组的所有人几乎同时松了一口气。与其他出道即备受赞誉的前辈们不同，马奎斯出道就伴随着巨大的争议。有人认为他的风格比较激进，在赛场上肆无忌惮。对此，本田车队的回复非常有意思，他们说这不是世界末日，这是摩托车比赛。随后就是马奎斯在 MotoGP 的第一次争议，而倒霉蛋就是这位蹦蹦跳跳的洛伦佐。当时他正在高兴地庆祝自己26岁的生日，然后用自己的名字命名了一个弯道，结果就是在这个弯道中被马奎斯怼了出去。这换谁来都得生气，但有一点是可以肯定的，马奎斯不会针对任何人，他对自己也是这么狠。这次严重的事故导致了马奎斯的心态发生了变化，在后续的比赛开始，接连发生事故，累积的积分优势慢慢的在他的手中流失。这时本田同意了马奎斯的一个请求，那就是将自己在 Moto2的团队一同带入到 GP 组别中来。随后，马奎斯的 Moto2原班团队得以集结，他们开始了没日没夜的奋战之旅，势必要将赛季中期的颓势给逆转过来。由于团队成员之间彼此熟悉，马奎斯在训练、调校等各方面的反馈都能得到高效推进与落实。随后比赛来到了2013赛季的德国站，这是马奎斯需要稳住积分的重要一战。同时，马奎斯的团队也面临着巨大的压力，他们必须向本田证明这一决策的正确性，必须要用出色的成绩来交差。随着6盏红灯熄灭，德国大奖赛正式开始。马奎斯的起步并不好，他从第1位直接掉到了第4位，但他并不打算让这种情况持续太久。随后马奎斯开始了有条不紊的进攻，短短的2圈就将排名追到了第2名，并开始向领跑位发起了进攻。我们可以看到马奎斯以一种近似滑行的姿态入弯，这就是 V4 引擎的魅力，需要一定的越野基础与控车能力。而马奎斯在很小的时候就开始接触越野赛车，这种滑胎对他来说太熟悉了。然后我们再来看看雅马哈的过弯，直四引擎的魅力更多的是一种精准的感觉，就像手术刀一样快很准，它并不会像本田一样需要滑来滑去。但缺点也很明显，那就是直道不太行。随着马奎斯进入领跑姿态，萨克森林的王正式上线。Am I out of touch? Am I out of my place? When I keep saying that I'm looking for an empty space. Oh, I'm wishing you're here, but I'm wishing you're gone. I can't have you when I'm only gonna do you wrong. Oh, I'm gonna mess this up. Oh, this is just my life. Over and over and over again. Let it go, let the wrong side. We used to know. Let this go. Let this go. It's always最终，马奎斯以第1名的成绩冲过了终点线，拿下了他进入 GP 以来的第2个分站冠军。